这案子发生在2017年，17年3月23号，四川省凉山彝族自治区盐源县。这天早上，下海乡龙源村的几百名村民都聚集在了村口，干嘛呢？出了事儿了，出了大事儿了！这些村民呢，都无比的愤怒。村口这儿啊，有一户人家，男主人叫李某才，他的老伴姓邱。就在刚刚，村民们呢得到了一个无比震惊的消息，李某才夫妇遇害了。李某才死在了自家的猪圈那儿，邱某呢死在了自家屋里。夫妻俩呀都死了，形态很怪异的躺在血泊之中，俩人浑身上下都是血窟窿，没有任何生命迹象了。村民们呢在心眼里边由衷的感谢这李某才夫妇。为什么那么感谢这两口子呢？一开始的时候啊，李某才跟他的妻子邱某就是普普通通的村民，为了维持生计，俩人呢四处借钱办了一个养猪场，慢慢的这养猪场生意越做越好，越做越大，俩人心地特别好，先富带后富啊，咱们富裕了不能忘了老乡亲们呢，把养猪的经验一五一十的告诉那些村民们，谁想着养猪，哎，我毫无保留地交给你们，还花钱呢帮村子里边修马路。在他们的帮助之下，整个龙源村家家户户日子都越过越好，跟周边的这些农村比起来，显然龙源成了富裕村子了。所以大家感谢这两口子。夫妻俩怎么就遇害了呀？夫妻俩的遇害让他们内心接受不了啊。出了这么大的事儿了，当地公安的刑警队立刻就赶到了现场，经过法医检验，女主人邱某胸部有多处钝器伤，手臂上还有大量的抵抗伤，死亡原因是利器贯穿心肺导致大出血。更奇怪的呀是李某才的死状。李某才呢是躺在猪圈的地上，本身李某才体格很健壮，但是身上没有任何抵抗伤，四周围也没有打斗的痕迹，怎么会呢？被人残忍杀害一点都不反抗吗？这个情况就让民警有了一个推测，俩人是不是因为自身矛盾互相打架呀？是不是这李某才把妻子邱某打死之后，自己感觉活着也没什么活头了，又自杀了呢？也不对呀，如果真是这样，那么俩人旁边肯定会有作案工具啊。但勘查过后并没有发现作案工具，那死者都死了，总不能把这凶器带走吧？所以不用说了，这很可能是他杀案呢，凶器让真正的凶手带走了。但既然是凶杀案，又说回刚才那个矛盾点上了，邱某身上全是抵抗伤，李某才身上就没有抵抗伤。那李某才面对突遭横祸的时候为什么没反抗呢？带着种种疑问，民警对案发现场啊进行了更细致的勘查，发现从李某才到邱某这一段路上有几枚清晰的血脚印，通过比对发现这组脚印可不是死者夫妇的。随后他们还在附近找到了很多被饲料盖住的血脚印，也就是说凶手杀完人之后有意地清理了现场，具有很强的反侦查意识。民警立刻对血脚印进行了提取和技术分析，断定嫌疑人是个男性，身高在1米6左右，穿的鞋子的尺码在40码左右，再结合两名死者的惨状，也能够预料出凶手一定是个身强体壮的年轻人。与此同时，负责外围调查的民警也传回来消息，同村有一个大妈说，前一晚她睡觉的时候，突然李某才的房子里传来一阵阵的爆炸声。大妈一听，赶紧跟老伴就过去帮忙，一边救火一边打了119电话，大火被及时扑灭了，但是啊，两口子惨死在家里。哎，这大妈的说法引起了警方的怀疑啊，这是凶手想毁尸灭迹，还是这背后另有隐情？但查来查去啊，发现引起火灾的原因并不复杂，就是因为电线短路，而李某才夫妻俩在火灾之前就已经遇害了，这火灾仅仅的是一个巧合。不过万幸的是，法医随后在两个人的胃里发现了整粒儿的没有消化的米粒儿，也就是说死亡时间应该在晚饭之后2-3个小时之内。
根据邻居发现火灾的时间是在3月23号凌晨，最后一通电话和法医推断的遇害时间非常吻合，都是在22号晚上8点到11点之间，但很可惜上边光有号码也没有标注是谁。再结合死者家中门窗完好无损，显然熟人作案的可能性比较大。为了防止夜长梦多，警方立即成立了专案组，对当地所有有前科的人员进行摸排，排查了将近半个月也没进展。哎，就在这时候啊，有村民反映一情况，死者生前家里边有一个猪官帮着他们喂猪干农活，经济情况呢很拮据，最关键的是案发之后这个人消失了，到底去哪儿了谁也不知道。那会不会是这朱官跟李某才夫妻产生了什么矛盾愤而杀人，或者就是眼红李某才家的巨额财产从而谋财害命呢？据村民反映，李某才夫妇家这养猪场啊，有个朱官帮着喂喂猪啊，干个农活啊。那朱官呢家里边经济情况挺不好，更可疑的是出事之后村民们发现这个朱官啊，哎，消失的无影无踪，于是警方将此人列为了重点怀疑对象。通过追查很快找到他了，但是这个男人的足迹只有38码，家里也没有和现场鞋印相一致的鞋子，再加上其他的调查结果都表明这个主官不是凶手。时间越来越长，这个情况让民警看到希望了，因为这杨某耀和死者一家这是有直接关联的呀。死者他们是养猪大户，养了上千头猪，猪饲料这是一大笔开销啊，这对于卖饲料的杨某耀来说这是大客户啊，他们家肯定每天都会有不同的人来推销饲料。那么有没有可能是杨某耀和李某才他们因为利益关系发生冲突而导致惨案呢？在随后的调查之中，杨某耀的嫌疑越来越大，而且这杨某耀的身高、穿的鞋子的鞋码和警方推测的完全一致。这时候领导果断下令，直接拨通他的电话，约他到派出所协助调查。在此之前，刑警大队长早早的在门口等着了，他呀要清清楚楚的看看这人的走路姿势、鞋子的码数和脚步距离。杨某耀一来到刑警队大门，嘿，队长一眼就看出问题来了，甭管是身高、走路姿势还是鞋码还是步距，都和足迹鉴定时候给的结论完全一致。更可疑的是杨某耀脚上穿的鞋干干净净，一个常年在山村里面推销猪饲料的人会穿的这么干净吗？肯定是为了掩盖某种痕迹。随后面对询问，杨某耀很冷静，清清楚楚地描述了案发当天的行踪路线。尽管这么冷静，说得这么清楚，但还是让细心的民警发现漏洞了。杨某耀身上太干净了，很明显就是新衣服新鞋呀。照理说，天天这么劳苦奔波啊，怎么突然就换身新衣服新鞋呢？民警对他进行审问的时候啊，另一路民警悄悄地到了他家，在他家窗户底下发现了大量的人民币，在卫生间里啊还找到了一双鞋和衣物，泡衣服的盆里已经有些泛黄了，上面有明显的血迹，并且这双鞋的花纹和案发现场的鞋脚印完全一致。随后他们又在一个距离李家不远的水池里打捞上来一把带血的尖刀，上面有清晰的指纹，通过比对也是杨某耀的。面对着铁证如山，杨某耀不再抵抗了，主动承认自己杀害了李某才夫妻俩的犯罪事实。那他为什么要杀人呢？杨某耀说呀，李某才呢原来是自己的客户，并且这是大客户，每回猪饲料啊都在他这儿买。这杨某耀呢为了自己多挣点提成，这饲料的价格啊卖的比较高。李某才夫妇人家做这么多年生意了，对吧，这也是生意经啊。后来就看别人的饲料啊又比杨某耀的好，还比他的价格便宜一大截子。杨某才夫妇呢自然而然的得选这质优价廉的呀，就不跟杨某耀买饲料了。杨某耀呢不仅不反思自己的问题啊，反而很恼火，他这是大客户啊，我这平时的奖金提成全指望他呀，
我要是没有了他，我就等于失去财神爷了呀。他呢，一回又一回的跟李某才夫妻商量。一开始呢，李某才夫妻呀，也没少给他机会。你看，我们现在买的这饲料啊，你看看这质量，人家的价格比你那价格低得多。你看你能不能把你的价格再往下压压呀？哎呦，我说，李总，不是，大叔，大娘，这。真压不下来了，我这权限太有限了，并且你别看看着一样，这东西它肯定不一样，我这确实要好。什么好啊，我们养这么多年猪了，这饲料里边到底是什么，我抓起一把来闻闻味儿我都能知道。能不能便宜吧？真便宜不了，便宜不了那就对不起了。这杨某要回去左思右想，不行，我还得争取一下。一回又一回的找到李某才夫妇商量，前前后后商量了得有十几回，李某才夫妇呢还是以价格太贵为由拒绝了杨某要。3月18号晚上9点多，杨某要又去李家推销饲料，一回又一回的来。说实话，李某才也好还是邱某也好都有点烦了，但两口子平时就是与人为善的性格，邱某呢就说了一句客气话，哎呦，这么晚了你还来推销猪饲料啊，真是太辛苦了。你看这要正常人听来，人这是一句好话啊，但杨某耀就认为这是这姓邱的在讽刺我呢，在侮辱我呢，这是要赶我走啊。他呀觉得这是李家给他吃了闭门羹，就是存心想赶我走，加上自己的业绩不理想，最近一段时间呢经常被领导批评，越想越气，一念之间就动了杀害李某才夫妻的想法。3月22号晚上，也就案发当天，这杨某耀呢又假借推销猪饲料的由头来到了李家。他呢先把李某才骗到了猪圈，李某才呢自然也没有提防他，趁着李某才不注意，杨某要掏出刀来就把李某才砍死了。这也就是为什么李某才的身上没有抵抗伤。随后这杨某要又跑向了邱某的房间，把邱某残忍杀害。随着杨某要的如实供述，这案件终于是水落石出了。最终啊，杨某要因故意杀人罪被判处死刑。欢迎收听情感答案，我是吕鹏。2013年10月17号广东省高级人民法院披露了一份国家赔偿决定书，至此三年前因涉嫌强奸女子被羁押631天的暨南大学学生苏某被宣告无罪释放，最终苏某获得了16万元人民币的赔偿。这赔偿决定书一出，就引起了社会的广泛关注，尤其是引起了暨南大学翻译学院与北京师范大学珠海分校商学院两所学校的关注。这起案件的经过呀，还得从2011年8月末说起。当时的苏某刚读大三，是暨南大学翻译学院珠海分校2008级英语专业的学生。2011年9月14号，在两个人断了两天联系之后，这蒋某某啊，竟然主动约了苏某，这让苏某非常的高兴。当天晚上8点半左右，苏某精心打扮之后，来到了北师大珠海分校图书馆门前，等待着蒋某某，并且幻想着与蒋某某第一次见面的样子。不久，这小蒋呢，就穿着一条漂亮的裙子出现在了人群之中，随后又走到了。苏某被刑事拘留，两天之后被正式逮捕归案。2012年5月24号。珠海市香洲区人民检察院指控苏某犯强奸罪，并向珠海市香洲区人民法院提起了公诉。在法庭之上，苏某早已经憔悴不堪，但尽管如此，他还是一口咬定自己没有对蒋某某实施强奸。而此时出庭的蒋某某呢，也一口咬定我就是被苏某强奸了。此案持续了很久，终于在10月24号得到了判决结果。香洲区人民法院以强奸罪判处苏某有期徒刑3年6个月。得知判决结果的苏某不服判决，又向珠海中院提出了上诉。接到申诉的珠海中院对其进行了审理，然后以此案事实不清、证据不足为由，将此案发回香洲区人民法院进行重新审理。随后香洲区人民法院重新组成合议庭，对苏某一案进行重审。2013年6月5号，
江州区人民法院终于有了新的判决结果。此次判决认定公诉机关指控苏某犯强奸罪的证据不足，所指控的犯罪不能成立，由此苏某被判无罪。2013年6月7号，苏某终于被无罪释放。可此时的他已经被完全限制人身自由631天了。2013年8月6号，出狱之后的苏某将蒋某某告上了法庭，并向珠海香洲区人民法院提出了300万元抚慰金的赔偿要求。同时，苏某还要求珠海市香洲区人民法院为自己消除影响、恢复名誉赔礼道歉。同年10月17号，珠海香洲区人民法院对苏某申请国家赔偿一案作出了国家赔偿决定书，并且最终决定赔偿苏某3万元的精神抚慰金以及115062.85元的赔偿金，作为侵犯其人身自由631天的补偿，并且在侵权行为影响的范围之内为苏某消除影响、恢复名誉赔礼道歉。不过一些其他的请求啊都被驳回了。苏某认为珠海香洲区人民法院的赔偿不合理，就又向珠海市中级人民法院提起了上诉。珠海市中级人民法院赔偿委员会经过审理之后，于2014年2月21号正式作出国家赔偿决定，将精神抚慰金增加至5万元，其余则维持了香洲区人民法院的原判。当然，大家最关心的还有蒋某某。蒋某某最终啊，也因为诽谤得到了他